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小竹的视频。今天吧，小竹就是回家，然后吃一顿饭，太丰富太多菜了，所以我想分享给大家看看我家今晚的饭为什么那么丰富啊！大家看这里，全是肉，哇，我超喜欢了。这里呢，这是我买的一只鸭，然后回到家，我妈妈和爸爸也宰鸡给我们吃。这里是鸡肉煮的豆炒鸡内脏，豆皮竹笋炒，鸡肉煮一盘非常的大，我妈妈自己养的。干蘑菇炒豆腐，这边就是生菜吃，不知道你们的地方有没有吃这么多的生菜，但是我们这里啥都可以吃，紫苏呢，薄荷呢，非常多的菜都可以吃生的。现在呢，我们就吃饭了，就请大家跟小竹和妈妈、爸爸和弟弟、妹妹一起吃饭。